现在是女排总教练，非常害羞。玉婷来啦，玉婷，快说句话吧。来说句话吧，玉萍，嗨，嗨，洪怡安，等一下，我们差2分，等下就会赢了。没关系。我们等一下，小玉，我们可以不要做停了啊！现在在求情吗？对啊。来，我们昨天很辛苦断了一个牙齿的玉婷，不要拍我的牙齿。已经拍下去了，对不起，特写，来不及了。要说会挤出来，不错，记者要帮我。而且不要修回去。对，也不要修。那你刚才走路拐到。脚背我上。要不要带护滑？哎，等下大家面对那边讲，就是有惊喜。对啊。神调，小玉有神调。不是，我们要看起来凝重。你们刚刚这么欢乐，怎么会凝重啊？奇怪，明明就这么欢乐。小玉啦，我们这样，总是要被骂一下。那他只要打攻击出发。哎，屁啊，进！拉我一点，你刚刚主要是在小球，对，小球。他没有打起来，你又跑到你看对女排很好吧？第3中口会是啊，然后就小球，哎，小球才第一球接完后，那个第二个人要补嘛，哎，我用到10来接个补，就是有接到，可是没人补过去。然后看谁要接的。